按 Enter 了，让它换行，对不对？然后直接把那个项目方拿掉。好，第二步的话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插入按钮，在这里有没有按下去？一个按钮，这边一个按钮，然后呢，这边呢图示的话是向下，然后位置预设有没有按确定？这个时候它也有选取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在选取状态就直接有没有？这个时候选取它就是指它这个状态呢，请你先什么？底下先加紧什么？紧 page， 好 page 2 OK 好，然后 Enter 一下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就会出现。也就是说哈，如果你将来选取状态取消的话，请你注意把这个选取起来，再到底下打 page 2， 这样子哦就不会有错误哦。OK 好，然后改完之后的话呢，在第一步先加 page 2， 第二步的话呢，再把按钮改成第二页，再把它改成第二页，好，然后以此类推，就是再加第三页，就完成我们要的好结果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就把这个第二页加上去。然后呢，如果还要再加一页，最快的方法其实可以把这个 Ctrl 一下， Ctrl C 有没有？在这底下 Enter 一下有没有？ Ctrl V 把这边改成什么？ Page 3， 底下改成就是第三页，好，这边改成第三页。那你改完之后再切到右边来，它就全部做完了。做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再及时看一下，这个时候有没有就可以看到第二页、第三页、第一页就可以跳了。但是呢还有一些美中不足的。什么美中不足呢？就是我觉得好像颜色出不来，我可不可以在这个地方帮我加个颜色呢，会更漂亮特别注意哦，我如果要变换颜色的话教过一个方法，请你先把这个色票拿出来。色票那色票这个是怎么做出来？就是说在视窗里面会有一个叫做 jQuery Mobile 的色票。这个色票就是说，因为它预设的都是固定那个颜色，看起来有点丑丑的，不是很美观。那如果你希望多一点颜色那会更好。所以呢我们可以用什么jQuery Mobile 视窗里面的 jQuery Mobile， 它会浮出来，不过没关系，你可以把它放到哪里呢？放在你想放的位置。怎么放像前面有讲过有没有？你可以放上面，也可以放下面，都可以。我放这个中间，它会变成一条粗粗的线，放开它就放进来了。那接下来怎么用特别注意如果你希望假如说是这个按钮，你可以选它了，好像选它就可以了。选它之后，比如说你希望变成黄色的按钮的话，选它再加上有没有这个颜色按下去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变成黄色，及时一下看一下有没有黄色就出来了。如果你觉得这颜色不好看的话你可以把它点击其他颜色，有没有？总共呢会有几种颜色呢？就是只有1、2、3、4、5、6种、哦、OK。 那你会有第当然还有别种颜色啦，不过你要制定比较麻烦。它预设的话呢就只有六种颜色齁、如果你希望它变一下颜色，然后变来变去就是几种颜色了齁、白的黄的。好啦，黄了。那这个如果你希望怎么样，希望那个这个按钮齁、也就是说第一个第三个也换一个颜色，你就换一个颜色齁、然后再切过来看一下齁、两个都变颜色了齁、就可以切来切去了齁、切来切去的话，我想今天大概就先这样子，已经差不多了。以后的话就可以再慢慢增加一些东西，其实就可以从什么，从上方这边有很多东西啦，慢慢加一加齁。那还有就是说除了色票之外齁，其实还有其他功能齁。那我想你们再试着变化一下，就是说第一页里面看放一点东西好了，不要叫第一页好了，第一页好像感觉空空的。比如说你自己再去找一些其他的素材，什么比如说找一个作家好了，作家的一些介绍好了，或者什么东西，反正网络上抓一下齁，你就跳页一下。最后的话呢齁，你们就先完成这个练习。那因为我看一下时间够不够齁，时间好像还有一点。那等一下教各位怎么样齁把它变成一个 APP 出来齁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齁。